Hello， 大家好，沙洛，来，那么赶紧开始吧 ，Go Go！ 好，那么今天这期要来玩一下这个 Pokemon 赛。我们现在人呢在前往格罗佛市的路上，在路途中会遇到虚空团的人堵截，所以我们要先到左上方那里，会有一个剧情需要去触发任务完成。各位表现的不错，回总部吧。但就在这时，一旁传出了动静，有一只蜥蜴王突然冒出，向虚空团的人发起进攻，快跑啊！直接落荒而逃。不过这一只在第一期开场的时候好像有见过，会是同一只吗？结果洛里也出来，把那些疯子给吓跑了。干得不错，蜥蜴王。Serena， 你怎么在这里？那你有看到他们在干什么吗？都没看到欸。好吧，我们应该弄清楚他们的意图。那些虚空团的出现越来越频繁，真的让我很担心。他们偷燃料、抓幽灵系，这两者之间又有什么关联？时刻保持警惕，还不知道他们的计划。哎呦，看起来蜥蜴王很喜欢你。总而言之，我想我现在欠你一个小小的解释。这个蜥蜴王是我的伙伴 Pokemon， 我不用精灵球是因为我是阿尔米亚地区的巡护员，奉命搬到这里成为光明基金会的主事人，调查暗影水晶周围的情况，也就是我在这里的原因。听着，你还只是个孩子啊。所以我不想把你牵扯进来，但我可以问你一件事吗？你愿意帮我调查围绕虚空团发生的事？好，谢谢你。有什么可疑的就向我报告，我们来交换电话号码，有需要可以打给你哦。还有巡护员的事情请保密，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在执行任务。那么下回见。那的好的，之前我以为在这个版本它是一个博士的设定，原来是巡护员呢。虽然说我没有玩过那些系列就是了，但不管怎么样，这边的剧情触发完，我们就可以到下一个城镇去。前方会看到达洛。哦，你在这里啊，莎妮娜。想带你看看我的家乡，还有我的奶奶很好奇我是和谁在一起对抗虚空团。这就走吧，在舒适的房子里谈话总比在大街上讲话好吧。所以就把我带领到一旁的小房间里面。我回来喽，还带了女朋友过来呢。你就是莎莉娜。不错不错，我的孙子和犯罪团伙有碰撞时你有帮助过他。哎，旅行真好，可以结识新的朋友互相帮助。本当に素晴らしい。哦，达洛啊，话说莎莉娜知道你的情况吗？没有。说出来可以吗？那当然呢，他看起来是值得信任的人。所以说画面一个跳转，那很明显是故事模式嘛，从头开始说起。在暗影水晶被进化后，达克莱伊释放了他俘虏的人，然而也有不幸的人被困在他的阴影领域。当水晶被转移到科伦时，科学家们就在研究寻找当年失踪之人的关键，似乎就在水晶里面。他们是对的，因为有一天水晶开始和某些东西共鸣，然后有一个孩子从里面掉了出来，那个人就是我。这实在是太神奇了，他们很困惑，同时也带来了希望。虽然他们问了我几件事，但很遗憾我一个也回答不上来。我不记得我被关在里面的时候发生的事，我不明白那些人说的话，感觉一切都像是一场梦而不是记忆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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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。结束之后稍微检查，出现了一种情况，身体里面的原子不能像正常物质那样自己结合，医生们不抱希望，要治愈是不可能的。而九年后的今天我还是好好的，我的身体正在努力保持自己的状态，目前为止我没有接近死亡。哦，OK， 好啦，那人没事就好啦。听起来好像也不是什么重要的剧情哦，仿佛就是在交代一下身世一样。那我现在要离开，第六道馆就在这个镇上，拿到徽章之后就来打一场，看谁更强。我还没有忘记输给你的情形，这次我要让你知道谁才是老大。哼哼，你嚣张嘛，你现在对他了解更多了吧，谢谢你一直支持他。奶，不用客气哦，我一直都是很敬老尊贤的，我来帮你捶捶背，缓解一下你的腰酸背痛。 OK， 走。那总之呢，我们就先去挑战道馆。从这自然的环境中你已经看出来了吧，是草系的哦。开打咯。这里的小兵我就先全部干掉。OK， 其实也不多，差不多四五位。来，我们一起对话之。欢迎来到格罗佛市，我是纳莫里，道馆的馆主。几年前我是飞雷地区的巡护员，我很喜欢那份工作，置身于大自然，和 Pokemon 一起帮助他们。但最近我搬到了科伦地区，被指派为这里的草系馆主，我当然不能拒绝这样的荣誉，所以我就来咯。哈哈，抱歉我这么自言自语，毕竟你是为了徽章嘛。那我要上咯，不要小看大自然的能量。看来在对战之前啊，他都会稍微介绍一下背景设计，这一点还是挺不错的。来吧，队员派出来的第一只青藤蛇，反正我就用火系去慢慢的烧它。嘿，哎呦，还吃药加上生长的 combo。不过这回合应该是我先攻，因为我的特性加速。哇嘞，下一只连帽小童啊，算了，风女王上吧，就是我在刚刚的森林那边抓的，直接二连斩。哎，这只速度也还不错。那么成功将其扑倒。你不是普通的孩子对吧？你比自然更强大，那么你拿去吧，这就是你应得的灌木徽章。给到达塞。除此之外 ,TN19 终极吸收，可以从敌方身上吸取大量 HP, 只有 5.PP 要谨慎哦。谢谢。没那你什么，为什么他不会转身呢？想不到这些馆主防范意识都这么强啊，之前的第一道馆还架设了防护罩呢，还是说他根本没有做侧面贴图啊？ I don't know, maybe, 嘿嘿，那你就代替你老大受罪吧。也许我们先离开。
既然已经拿到了第五枚，我想我们就再拿一枚吧。接着应该是要向东边走到万象城去，所以说先赶路走七号道路。指着后方有一个人叫做的我，拿到徽章的是吗？来比较一下我们的力量，我一定会赢的，说什么都不会退缩和放水意，我替你加油啊，给点力好不好？还想麻痹我，两下把你给喷死。去把我的新伙伴齐鲁利安魔法液，哎呦糟糕，我这只 hold 不住他两下的攻击啊，而且对面的阿夸接头好强。不行不行，赶紧切换，你就出来吸点经验吧。撞击，我撞我再撞，怎么对面都直接吃厉害伤药啊，能不能不要这样子？不行，我不能让我的卡比兽挂掉，靠你了风女王，趁现在连斩。结果偏偏是飞行系的，那就力量宝石，还好他的攻击我 hold 得住。最后一只火炎鼠啊，没差，反正对面就剩一只而已，轮番上阵。好，终于是搞定了。你怎么总是赢呢？让人开始恼火了。但感谢你成为可以和我与之竞争的人。虚空团在策划一些邪恶的事情，我们需要变得更加强大来应对他们，并且收集道馆徽章参加联盟竞赛。那反正慢慢来吧，我感觉要打到联盟还需要一段时间。不过当然啦，平常阿洛影片啊剪完之后放着，也不晓得什么时候上传，所以说对各位来说可能也就那么一瞬间的事情。托尼卡可先把路上的这些训练家都给打倒，差不多打个六七位之后应该也要到了。结果又碰见虚空团，还记得我们的任务吗？在其他小组到达之前占领码头，我们不想惹老板生气的对吧？哎呦，又在密谋干大事了吗？ Serena 这下糟了，非常糟糕。我在空中巡逻的时候看到一艘巨大的船正朝着万象城驶去，这艘船可没有授权，所以很可能是虚空团的。什么？你看到他们一群部下进去占领码头？ Unbelievable！ 难道是有什么计划？我不知道我不应该向一个孩子提出要求，但我真的需要你的帮助，在为时已晚之前将虚空团赶出这个城市。你明白我意思吗？哦，以暴制暴 ，I like it。没时间浪费了，走吧。进到城镇里面，到处都是他们的人，连精灵中心都进不去吗？让我进去，可恶啊！我们的乔伊小姐啊，在里面不晓得受到了什么样的酷刑，一定要让我进去救她。还是说她有一个需要触发剧情的点？上方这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好像是打落的声音，正上方就会看到。废话少说，我已经开始厌烦了。听起来你很暴力哦，对战的时候也是这样吗？啊，画面一黑。谢天谢地，你来正是时候。别担心，我很好，但是那个怪人好强啊。什么？你说他是虚空团的老大？我可以肯定的是，他绝对不是一个小人物。莎莉娜，你终于来了。哦，英雄来拯救了是吗？很高兴再次见到你哦。就如您所见，你的朋友并没有进行如此激烈的战斗，简直就像是一条狗在需要的时候吠叫却不咬人。看来你们没有接受我的建议，一直在追赶着我们。必须承认你很有种哦。挺好的，我们只是想要创造一个更好的世界，在那里人们无论如何都会互相帮助，不会再有背叛，不会再有背信弃义。我希望你明白，不要再妨碍我们了。只是一旁发来报告，所有的单位请注意，这边已经成功，我们得到了我们需要的一切，大家到船上集合，准备出发咯。 Over。 我的行为并不像你想象的邪恶，也不会对你的朋友做任何事。如果你足够成熟和聪明，你就会明白，但如果你不是那样的话，哼哼，那我想我们很快就再见面了。很快，你给我小心一点啊 Serena。 随后画面一黑，扬长离去。这家伙真是让人不寒而栗啊，他说话的方式是如此的平静，却又无比危险。我要跟在他们后面，看看他们会把船开到哪里，也许能找到他们的基地。 Be careful。 真的无法理解那些人。总之我先要去道馆，你也知道我们的比试还没有结束呢。诶啊，那道馆是在右下角，万象道馆，那就顺便打一下吧。走，我看看这是哪一系的，格斗系道馆。 OK，赶快练级吧，我的长尾火狐也差不多要进化成最终进化型了。除此之外，我的小卡比兽终于是进化了。我一样现在把这里的道馆小兵都给解决掉了。差不多打个七八位之后，那你这个身形还有这个光头，难道说你是小丸子的爷爷？那我们与其对话。他的名字居然叫做玉琪耶。欢迎来到我的道馆，你可能不知道，我把这个健身房当成了道场，也就是所谓的馆主。然而我只是为了好玩来着，是兴趣使然的英雄吗？现在有点无聊咯，可以打败我的训练家屈指可数，他们大多数只是运气好。不管怎么样，先让我们打一场，毕竟徽章才是你来这里的目的嘛。哼，那很明显应该是作者刻意铺设的一个梗啊，想必他应该是蛮喜欢 One Punch Man。我绝对不会说我比较喜欢龙卷的，然后派出来的是花花小子啊。这个我带邪恶系的，那还是先切换吧，不能对他用超能力系的招式，我就慢慢撞死你。来呀，你是不是要吃药呢？嘿嘿，你吃没关系，等会儿你就没得吃喽。哇靠，还有地球上头，过分，剩16滴血，这怎么搞？那算了，就战到死吧。幻象光没有秒掉，可惜。去把基鲁蒂安，这时再发个念力，先稍微切换一下探探虚实。海山压顶，哦，对面会音速拳哦，但我勉强还 hold 得住他两下，所以说 OK。
对面就剩一只啦，利欧鲁 Shadow Bodo。纳尼一击就命中要害了，他们成功打倒奇遇啊，不是玉奇，这就是我说的战斗，很棒的对手，相当精彩，我很喜欢，得到了重训徽章。除此之外，还有 T-01 蒸汽拳，在专注时被击中就会被无效，其实不算是太好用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他果然没有做侧面的那个设计啊，所以说无论如何都没有办法让他转身。那没办法了，反正你本来就背对我了嘛，嘿嘿。想不到这里可以看到玉拳超人，其实还是蛮出乎人意料之外的。不过话说，那个很多年前的漫画了吧，也不晓得现在戳到哪里。总而言之，先离开吧。结果一走出来就马上有人叫住了我，是博士啊，从诺里那里听说的发生的事情，你对抗虚空团很英勇。不管怎么样呢，你走出了这个道馆就意味着你拿到了道馆徽章。哦，实不相瞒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我还记得当初请你帮忙的时候，你还被洛里的蜥蜴王吓回来的呢。这段时间你已经成长了很多。来听话，让博士看看。在联盟挑战赛走到这一步，为人们挺身而出对抗那帮家伙，我觉得你可以完成任何事，但我要求你，请你一定要认真对待，叫我们不要再与虚空团有所关联。我知道一切在你的掌控之中，但要是你出事了怎么办呢？我也会觉得自己有责任啊。你这口气讲得好像你是我爸一样。 Masaka， 你真的继承了大木博士的衣钵了。我希望你可以理解，事情比你想象的还要复杂得多。正如我们所知，那些不是一群简单的家伙，是一个严肃、拥有金钱、权力、影响力的团队。我要离开了，我只想告诉你这些。哦，差点忘了，你可能不知道第七道馆在哪里，在弗里夫市哦，你熟悉的区域。随后给我们 HN03 冲浪。话说那不是之前有去过的城镇吗？哦，对了，我记得上一期有个 NPC 说要过海那边嘛，也就是说差不多是这个位置。那要不要再拿一个徽章呢？好吧，这期还有一点时间，那我们就再拿一枚。我先稍微回个血，养精蓄锐一下，然后画面先切过去。你们来到这座城镇，走右边会接到一处海滩，然后用冲浪就可以到达第七道馆。那么我刚刚已经把这里的小兵都给全部解决掉了，路上他也没有什么机关的设计，所以说直接走到最深处。而前方的这一位，看他的形象应该是河众地区的四天王。欢迎来到我的道馆，我的名字叫雅米。很多人说黑暗是坏的，并以同样的思维将恶系和邪恶联系在一起，我不这么认为。很多事情并不像人们所认为的那样非黑即白，是时候给你展示一下邪恶系的华丽。来吧，对面派出来的第一只前尾蝎，看我卡比兽的泰山压顶。以我这胖胖的身躯啊，你肯定是招架不住的。随后是混混二，然后还加上这个头晕的 combo， 拜托不要打自己啊，卡比兽，我求你了，求求你啊！好，幸好还是秒掉了。但是我这只残血速度是比较慢的，赶紧切换一下。我们用虫系的招式也可以克到，用连斩拼命的切。你是不是要吃药了呢？没用的，第三下使用这招威力会不停的上升。第四下，又是最后一击。拜拜一，他们成功战胜雅米，哈哈，这场对战很有趣，从他那边获得了暗夜徽章。除此之外 ，TN41 无理取闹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总而言之，我们先离开。而当你们走到道馆外面时，有人打电话过来，谢天谢地你接电话，我正在跟踪虚空团的轮船，他们停靠在一个隐蔽的小岛，我找到那个岛的坐标，但他们注意到我。几个小时前，我们在光之岛的雷达上发现同一艘船，但它在数英里之外，就只是在那边停着。雷达发现了许多点点点点点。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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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为某些问题通话已经结束，只是有个小兵靠近。你是莎莉娜吧？我们的首领谢诺有事情要跟你说，他本来想亲自告诉你，但是没办法，就给你看看他的录像，所以说屏幕一个切换。你好啊，莎莉娜，我本来想亲自告诉你的，可惜啊，我有点忙。我们此刻正在袭击光之岛，那里有我所需要的可以让世界变得更美好的东西。我切断了岛上所有的通讯，我们将派出大量的成员，还有船只和潜艇。我不在乎你是否会来到这里阻止我，所以如果你是认真的话就过来吧，我会像对待其他人一样把你踩在脚底下，但我希望你能够聪明一点。不管怎么样，下回再见哦。如果还能再见到你的话，呵呵，非常的嚣张，口气中充满了自信，一点都不害怕我不到光之岛那里啊去毁坏他的计划。那既然如此，我们也过去吧。走四号道路，搭船前往上方就会看到洛里。莎莉娜，情况不太妙啊，刚刚电话挂断了，我没有把话说完。有许多小型船正驶向这个岛，他们可能打算接管这里。总之谢谢你过来帮我们，那我们走吧，没有时间可以浪费，我们去实验室的禁区，坐电梯前往五楼。哦、I get it， 那应该是他们虚空团啊，是想要抢走放在这里的暗影水晶吧。哼，休想得逞。我们赶紧到五楼那边，按照一贯的套路，前方估计是有很多的小兵的。你来了吗？对方的成员已经侵占这个地方，警察们也正在尽力阻止。你可以帮我拿下这两个吗？是的，我无法战斗，但为了这次的任务，我向护理员联盟申请了一些怪，所以你干掉一个，我干掉另外一个。OK， 小妹子就交给我了。我去，又是虚张声势的 combo。
哦，还好没有打到自己哦。来，我相信我的卡比兽啊，我跟胖胖之间的羁绊，打你 ，shit， 辣惨，求求你啊，哈哈哈 ，let's my boy， 赶紧走吧，还没到呢。看样子水晶应该是藏在这里的某处，中间那里有一个电梯，需要两把钥匙来操作它，就在左右两个房间。他指的应该是这里吧？不过这里要对战的对手真的不在少数哦。前面这里拿到了一号钥匙。然后是另外一个房间，诶，就在这个时候我的长尾火狐终于是进化了，36级妖火红狐。 OK 啦，两把钥匙，那么如此一来跟中间的楼梯对话，现在可以运行直接一个转场。哇靠，这里好多人。 Well， 这部分我私底下把他们全部解决掉好了，反正我想我们这一期的时长也差不多，下回一开场就直接在最深处那里，到时再来看一下反派那边啦，到底在计划些什么。那么今天这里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，拜拜。